今天出炉的统计局数据显示，加拿大7月份失去了超过4.1万个就业岗位，失业率仍然稳定在6.9%。大威德天天晨报，2025年8月8号周五，北岸空调问寒问暖，尤其是年轻人喜欢的暑期工作减少了3.4万个岗位，降至1998年以来的暑期就业率的最低水平。另外，全国范围内7月份的全职岗位减少了5.1万个，其中信息文化和娱乐行业失业人数最多，减少了2.9万个岗位，建筑业则减少了2.2万个岗位。随着关税战的结果越来越明朗，运输和仓储行业反而增加了2.6万个岗位。与此同时，7月份的平均小时工资也同比上涨3.3%，相比较6月份略有上升。即将在邻居阿省参加补选的联邦保守党党领皮埃尔·波利耶夫表示，包括 BC 省在内的加拿大人都希望修建一条新的输油管道，绝不能允许一笔省长以一己之私就阻挠该项目的进程。加拿大能源出口被南方邻居卡脖子，西海岸的出海通道又长期被 BC 省卡脖子。皮皮表示，就像有些人认为猫王还活着一样，在加拿大无法让所有人就任何基本事实都达成一致。尽管有些人不认同，但是输油管道是加拿大国家的需要。据央视网报道，一颗星际天体正以时速21万公里的惊人速度划破太阳系。这颗被命名为3I Atlas 的星体是人类确认的第3位进入太阳系的星际访客，目前位于木星轨道，距离地球约4亿公里，将在10月30日左右到达距离太阳最近处约2.1亿公里，随后逐渐远离。在2026年3月，它将飞过木星轨道，最终离开太阳系。小伙伴们准备好迎接温哥华的酷暑了吗？由 BCIT 专业培养认证的工程团队为您量身定制惬意舒适的空调解决方案。今天就拨打电话2368637766，预约一个清凉的夏天了。大威德天天晨报由大威德登山队社团和德国 PM 全效营养素 Niki 团队特别支持播出。